早安，喵！午安，喵！今天我来到一个特别多猫的地方。喵，早安。其实我也很喜欢宠物，我养过小狗，但是我没有养过猫。这只猫好冷静啊，怎么动它都不动。别走！我把饲料拿过来，有好多猫，我用食物来勾引猫，小猫咪。这里的猫都很可爱，但是我觉得，其实如果要养一个宠物，就得对它负责，因为这个猫就只有你一个主人，所以你必须对它好。而且你看到这些猫啊、小狗啊这么可爱，怎么忍心对它们不好呢？就想把所有好吃的都买给它。喜欢你的微笑和调皮的嘴角，喜欢你的拥抱和黄色外套。过来，这甜蜜的感觉只有我知道，就是喜欢你的味道。早安，喵！午安，喵！晚安，喵！喵喵！早安，你好肥啊！喵！午安，喵！晚安，我最肥的也是猫，没有只。